嘉赞，猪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甘纳迪。今天我们准备要去好具体。我们现在在民宿准备好装备，然后我们今天住在那个索港星空民宿。你看这好多猫头鹰。好，在影片开始之前，恳请大家帮我们发起珍珠三兄弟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那我们就开掉喽，钓 GT 喽！我们现在要前往钓 GT 的路上。看到有人在洗车，那警察车他直接倒在地上这样洗好酷哦！出发去船抛，看看今天能抛到什么东西。这鱼缸很漂亮，这个水色。看到澎湖的这个海啊，或是港口，都会很忍不住想要下竿。然后我们今天要前往澎湖的东海，去那边船抛。出发喽！这就是我今天要船抛的竿子，然后加一颗对岸的 Stella， 然后今天丢铅笔，先丢铅笔试试看。这天气真的是超热、超热、超热的。这里有2个地方可以站，感觉很嗨。一个是船这里，一个是那里，所以我这边也可以站，然后一个是站甲板。看你要怎么站哪里。今天用的是这个85克17公分的这个铅笔，很可爱啊。在水里面的泳姿是有 S 型的这样，诱惑我们的基地跟鲨鱼。好，好，好。往下压，往下压，就不用像刚刚那样，有没有？你刚刚这样子在抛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慢一点，让它动作出来，它摆具大一点。没录到，还在。有，都是牙齿好痛哦！我的手直接被炸，刚刚把相机关掉，然后马上就被炸一个。它没水花吧？有炸水花，就直接这样蹦一下，然后我就被拖出去了。褐色的鲨鱼看看这个咬痕它咬了一口，从它屁股。它应该是没有咬齿，它咬的是这里。它咬的是这个这个才是它的牙齿。这才是它的牙齿。对，哇，这个饵直接超深的这个钩。我手直接被它拖出去可惜没录到太可惜了继续。刚好三机都罢工。对，刚好我们三台照相机刚好都关起来。真的，只要把相机打开就开始不会咬。好，我们现在就一直打开。好，继续努力一下。好多好，那你继续给你钓。我来钓。鲨鱼！等一下，加油！干！看到吗？那只也钓不起来，那绝对破百斤！我直接丢下来要来帮你了。我直接被他拉到跌倒今天爆了3、4次你有看到吗？我以为那 GT 就是砰！鲨鱼！我说鲨鱼，它是真的鲨鱼。它吃了2、3次吧。Big Shark 断线了，直接断了，它绝对起不来。我手都举不起来。我已经冲过来要帮你了，然后瞬间就没了。一定要准备。断线了，我看一下。那个应该没收了吧？对，没收了。谢老板，那个大小不可能啊！谢老板。我看一下，我刚刚
因为刚刚远方就是有 Anna 在那边一直炸，大家就一直把饵丢过去。丢过去以后呢，我是丢我的铅笔，80克的铅笔丢过去，结果拖一拖，我有看到水花有炸，然后我就继续浪，突然鲨鱼就直接飞越水面，然后直接把我饵吃掉，然后开始拖出去3秒钟，应该2秒半，直接断线，超级扯！哇，那只鲨鱼真的超级大，然后褐色的，继续再来拼一下好了，再来试试看。啊，好可惜啊！我的大鲨鱼，大鲨鱼！哎呦，这个贵的哦，要省着点用哦。鲨鱼咬得断吗？刚那一只就这只啊。同一只哦。对啊，很困呢。这我买了4只。哦，这很咬哎，这个很贵。应该600-700吧。这只800-900，800多块。这影片抛出去，搞不好这个大卖。不能播出去，我要留着，我要买。你先买好，买1箱起来。可是都是鲨鱼，大家会想买吗？这一次我中了好几次 GP 的，可是今天怎么都遇到鲨鱼，我就不知道。那前面这是什么线啊？恶魔线。恶魔线是什么？它是合金编织线。这样够强吗？够啊，绝对够。这样会不会造成饵不自然？会有所牺牲的。哦。对啊。我们现在用同一只饵，然后换上这个。船长说这是恶魔线。大家记得这个啊，可以钓鲨鱼。刚刚脑中有2秒是真的快要把鲨鱼钓起来了，真的有2秒是哇，真的这是有了。没那么简单，别傻了。我刚刚真的以为哦，我要钓起来了，但是下一秒钟，我差一点被拖下船。这是有5-6秒了，这是有比较久了。啊，这里被拉到那里就没了。对。OK， 我们现在回来啦，好累啊。今天是我人生第1次船抛。发生了非常多的事情。值得开心的是，今天我第1次船抛就被炸了4口，第一口是上半场，我们大家都钓得很绝望，因为大家都没有钓到鱼，然后也没有讯号，所以摄影机都关起来了，还是很努力一直在抛。结果突然我就看到鲨鱼游上来。咬住我的饵，然后就开始冲。我那一瞬间，其实我整个人就是呆住了，然后我的手就直接被扯出去，然后一直扯出去，然后线就断掉了。第2口我很快就开枪了，所以导致没有开到，没有勾到鱼。然后第3口、第4口是同一杆。那时候大家都看到海面上有非常多的 Anna 在那边一直炸水花，然后我一样也丢过去，没想到我被炸了一下。我以为是 KK 或是船长的饵丢过去，然后有水花，结果不是，因为那个水花非常大，那是第3口，它没有咬中饵，然后我一样就是慢慢拖回来，结果我在浪2次的时候，这只鲨鱼直接跳起来吃掉我的饵，我会看到母线疯狂的暴走，直接往外面冲。我那一次真的是超级震撼，直接看到鲨鱼在飞起来，可以看到那一瞬间还把杆子丢下来，赶快要过来抱我，因为我差一点就被鲨鱼拉下海。哦，继续，鲨鱼，等一下，加油！干！啊！那真的很夸张哎，我完全拉不动。我知道鲨鱼已经中了，真的还是被教训了，我完全提不起来，超级大。还是非常谢谢 KK 那时候想要跳下来救我，这一次也要非常谢谢我们今天的船长俊逸哥。好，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了。如果喜欢我们今天的影片，记得珍珠3兄弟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。我是甘纳迪，下次见，拜拜。这里，哦，好大！丢，你丢！哇，中了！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嘉芬姨。我甲甘纳迪讲好，伫咧10万follow的时阵，抽出甘纳迪的1只礼物，所以各位观众朋友，赶紧 follow， 嘿，就是 follow channel。
然后非常谢谢我们今天的团长，团长，今天很可惜哦，很可惜哦，这边再立，可以，我们后天再来，好，我们下支影片见啦。